跟你的弟兄说，请你好好的听，请你好好的听，姐妹讲给弟兄听，看这里 ，next。When you respect your wife， 这个很重要，你要尊敬你的妻子，有没有尊敬啊？好，我有进步了。你要尊敬你的妻子，圣经说的不是我说的。OK， 我们看圣经。所以第6个很重要的 successful key 就是 when you respect your wife。OK， 彼得前书3章7节，彼得前书3章7节 ，Husband in the same way be considerate as you live with your wife。係咪太深咧？我覺得冇咩反應嘅。And treat them with respect as the weaker partner and is heirs with you of the gracious gift of life, so that nothing will hinder your prayer。華語的1、2、3。你们做丈夫的也要按情理和妻子同住，因他比你软弱，与你一同承受生命之恩的，所以要敬重他。这样便叫你们的祷告没有阻碍。这里你看到，圣经里面最喜欢的是男要做头，丈夫要做头，不要祈禱會啊，牧師說祈禱會啊，聽朝祈禱會6點早晨啊，你去啦，你去啦，你代替我去得㗎啦，我唔使瞓得直啊，你去啦，你去。不是這個時候推自己老婆去的，是這個時候自己做榜樣，帶老婆帶孩子一起去。Man， 上帝說 ，Your wife is weaker partner， 你的老婆比較軟弱，你要去帶領她。如果女孩子啊，姐妹，你要找好的男朋友，好的未來的丈夫，你要知道他有沒有在屬靈上有給你一個很好的 guideline， 幫助你，guide着你，這個很重要啊。唔係阿豬阿狗都嫁嘅，你知冇？嫁咗翻唔到轉頭。於是姐妹說。嫁了就是嫁了了 ，no U-turn， 没有的说哦我不爽哦，2個月過後我要離婚 ，no， 你問2個可以嗎？可以嗎？2個不可以哦，不是啦，不可以，對不對？不可以，所以姐妹要小心，找你的男朋友或者找你的丈夫，你要禱告，迫切禱告，不是禱告，可以有冇暗示我？做咩咁耐都未打俾我嘅？禱告一下，主啊，讓他打電話給我，不是這種禱告，大佬。禱告說，主耶穌，我要一個很好的丈夫，好讓他可以帶領我，可以幫助我更愛你。那個禱告很重要。好，然後我要跟你講一個故事，要聽故事嗎？講到一個啊，來，呢啲嘢多啊，多啲嚟啦。這故事是這樣的，Josh 你方便嗎？來，方便嗎？話說阿 Josh 結咗婚啦，阿 Josh 結咗婚啦之後，老婆大肚啦 ，OK， 老婆大肚啦，咁老婆要生仔啦，女人最多係咩？頭2個月冇咩嘢㗎，頭2個月都唔覺得自己有咗添。開始第5個月、第6個月，喂大件套啦，係咪？拍細佬，你好明白嘅呢啲嘢，好明白。到第5個月、6個月開始，哇，好大啦，好論盡啦，做咩都好危險啊！到到第7月、第8月、第9月仲過夠力，已經好辛苦嘅，日日都抬住嗰個咁大一個籮，之後夾住個腰骨你行路，係咪？我感受唔到啦。雖然我成日都3個月咗，都仲未見，都到7月、8月我都唔想感受。但係咧，女人最辛苦的。不是3個月，不是6個月，不是8個月，是第9個月、第9個月要生孩子的時候，是不是？你講啊，你有經驗啊，有2個咗嘅經驗，是不是最痛？女人最痛是把孩子生出來，不知道你知道哦？你有跟師母一起去參訪嗎？沒有啊，咁我俾你試下啦。來，話說阿 Josh 嘅老婆叫 Mary 啊，你唔方便講個真名啊，講 Mary 啦。老公，好痛啊！他不會這樣的嘛，對不對？老公，好痛啊！他不會這樣的嘛？他說：老公，好痛啊！我唔想生啊！
是这样的吗？痛到很痛大佬，很痛最痛的那一刻就是生他出来的时候最痛。如果男人通常男人嘅時候咧，即係側側膊走開㗎啦。我好驚睇血，我好驚睇血。但是現在越來越開放了，老公可以陪老婆進去產房。我相信那個老婆不會這樣，老公好痛啊，他不會這樣，我就說很痛啊，很痛啊，然後流曬汗了，流曬汗了，我唔想生啊。通常都是講這句話的，我不懂有沒有啦。第一胎都係講我唔想生啊，好辛苦啊，唔想生啊。然後那個時候咧，通常咧咁嘅時候咧，都有啲豬朋狗友啦，老公、醫生同埋護士兩個，佢哋都做3樣嘢啫。呢3樣乜嘢咧 ？push push push， 即係做呢3樣嘢啫，佢其實我都冇嘢做㗎啦。佢老公好慘啊，俾咬差唔多手都斷㗎啦。就你振作啦 ，push push push。嗰個有時唔係咁快㗎，未咁快㗎。你有冇試過？好似生蚊子咁樣頭咁大咧，係難生啲嘅，出唔到嚟，推到個頭啦，但係未出得嚟啊，唔知點算好。通常醫生咧都係攞一個鉸剪出嚟啦，唔係幫佢剪頭髮你知喎，係剪嗰度大啲啊。叫什麼啊？下體子宮剪大啲，當係嘅後可以大啲，個頭先可以出嚟嘅，係咪真嘅？唔係假㗎。除非你講我開刀我唔知啊，暈到啦。真係自然生出嚟咧，係生唔到嘅時候，尤其是好似隻頭咁大啊！真的要拿剪刀，我看到一個 YouTube 啊，是這樣的，生仔嘅過程是拿剪刀，流很多血，爸，他不會說老公好痛啊，還剪緊我啊，老公，他不會這樣的，他說很痛很痛，醫生壓着很痛很痛，然後生出來嘅時候啊，那個好辛苦啊，一個嘴被趕走了，走路工都辛苦，但老婆仲痛。孩子一抱起來的時候，可以回去了。通常抱要唔會俾老公嘅，俾老婆先。你看一抱起來給老婆的時候，老婆一抱着說：哦 baby， 乜嘢痛都唔記得晒啦，什麼痛都忘記了，是不是？是不是？什麼忘記了？你的眼淚都流出來，你知道哦，我的寶貝，我的心肝寶貝，我的心肝寶貝。然後其實醫生在那邊縫針啊，佢都唔知。都唔記得痛咗，唔記得晒所有痛，你所有嗰個月嘅辛苦嗰個掙扎，所有痛都唔記得。你話，弟兄，你是不是應該尊敬你的老婆 ？Do you need to respect your wife? Yes or no? Yes. 如果你覺得我做得唔夠似，你再嚟我嚟講，真的是很痛，痛到用剪刀剪，好讓你的死人頭出嚟。出來過後，他抱着你，他什麼忘記了，什麼痛都忘記了。醫生喺隻縫中，呢個時候醫生好犀利哦，縫咗佢都唔知，因為佢看到喜悅大過那個痛，是不是阿啲？真係，好可惜我感受唔到，但係我好尊重女人，我很尊敬每一個的女人，每一個女人，包括我媽媽啦。最後我們看到 ，when you forgive people， 華語叫什麼？憐憫。憐憫是什麼 ？Forgive。經文裡面上看，我們看經文，沒有經文哦。OK， 不要緊。有經文啊？有啊。OK， 不要看這個經文先。哦，不是這個經文。在這裡，經文裡面說有一個說法說，如果你要經歷上帝更大的作為 ，if you want to experience God more。如果你要經歷上帝的大為，他的全能，他的奇妙的工作，你第一樣的東西就要做東西，就是憐憫，赦免別人對你的過犯，你要原諒別人。過去的有誰欺負你，家公啊、家婆啊、乜嘢苦啊、苦水吐落嚟啊，你都要憐憫佢，赦免他。爸爸以前點打我啊，捉我嚟打，憐憫他。你一定要做到這個東西，就是你要憐憫。如果你要經歷上帝的大能，你首先要做到原諒別人，不要記着人家過犯。我記得有一次我去參加一個的醫治布道會有一個老婆婆，她的眼睛已經很蒙了，看不到了。人家給手指給她看，給多個手機，阿婆給多個手機，幾多手機，我諗死慢陣，梗係睇唔到啦。
也是老婆婆眼睛蒙了嘛，幾多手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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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睇唔到啊，牧師睇唔到啊，牧師，我再同你祈禱，我同你祈禱，我再同你祈禱，都睇唔到啊，睇唔到，睇唔到。嗰個護士就一句話：你要赦免所有對你不滿嘅人，要赦免所有曾經得罪你嘅人，你要赦免佢哋，赦免佢哋，可唔可以赦免佢哋？可唔可以？可以，一直喊一直喊，真係好 desperate 啊，好需要得醫治啊！阿婆啊，真係睇到幾多手指，幾多手指，今次手冇震啊，睇到一個，幾多？兩個，幾多？三個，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話嗰阿婆啊，好開心，跳，讚美主，我睇到啦，有啲人坐住輪椅，好老，行唔到，企唔到，腰骨好痛，因為你可唔可以原諒你所有過犯你嘅人？你可唔可以原諒佢哋？你可唔可以憐憫佢哋？可唔可以？可以。之後喺嗰度起身，哇！我睇到我第一次嗰陣，哇！唔係做戲喎，真㗎。你覺得不要成為苦毒，不要把恨成為苦毒，你不要恨你的家人，他小時候怎對待你？你的家婆、家公怎樣罵你？講過什麼傷害你的東西 ？You have to forgive. Without forgive, you cannot ever build a good relationship with God. 如果你不能原諒別人的過犯，上帝本身也不能原諒你的過犯。所以經文說，你要赦免人的罪，如同我赦免你的